很久的从前，有很实在的300个大汉。他听说，在很远的南边，有那么一座美丽的无名山，山上的阳光。 灿烂又温暖，花儿芬芳，水也很甜。姑娘们把那动听的歌儿唱，那里好似永远是春天。 你还是没有那看到的姑娘山。